氧综艺呢是目前为止全国首档大型沉浸式观察纪实类真人综艺脱口秀。哎呦，用心了，用心了！哎，听到名字就很想冠名，有没有？根本没有。这个节目的头衔有这么长，那么名字是什么呢？是今夜梦不成。你知道吗？就是我们有时候录节目，录着录着就会觉得哇，好累哦，又站着又会累，坐着也会累。我就有时候会想，我们能不能做一档这种睡觉类的节目，就躺着。好呀。这个节目呢，它有一个观察间和有一个体验间，有2个房间。那么被邀请来到这个体验间的就是艺人们，你们就真实的做自己，卸妆啊，然后洗澡啊，然后睡觉啊什么的。到观察间的朋友们呢，12小时不可以睡觉，给我观察他。观察间这么惨啊！啊，观察他们4个人谁先睡着，谁磨牙，谁这个半开眼。我现在已经收集了很多人睡觉时候的照片了，大家可以看一下，每个人睡觉的状态和姿势都不一样的，好吧？你看薛之谦这种，是吧？他喜欢张嘴睡觉，这样对这个上呼吸道不是很好，对，就证明他上呼吸道要去检查一下。然后杨迪睡觉，做作且丑，这个嘴脸是吧？你太过分了。维维，这个好假，这个好假哦！这个摆拍，摆 pose 了。要不是我给你的照片，谁睡觉这样啊？好，然后还有顶级的韩哥的睡姿。哇，韩哥睡觉脚还翘那么高，不累吗？那第1张是摆拍的，第2张是真的睡了。哎，关键是他已经头扬成这样，嘴还是闭着的。哎，证明韩哥就是这个身体状况很好嘛，他没有任何的问题，对，呼吸道没有问题啊。做梦的时候就可以观察你的所有，对。哦，这个很好。然后，到了早晨自然苏醒，苏醒完了之后，你面前有一个很大的摄像机对着你，这时候要干嘛？脱口秀时间马上来了。有毛病啊！太累了吧，这个比我们平时录节目还累。真实感嘛，大型纪实类沉浸式，啪一睁开眼，说什么内容呢？昨天晚上梦到了什么？然后我们挑最精彩的那个人的故事，我们会帮你实现你的梦，把梦还原，是不是？还原。但是这个有可能4个人都一夜无梦。对啊，那怎么办啊？睡得很好，必须开始编。开始编。这个时候田园特工就可以上场了。不，但是我真不是编啊，我是一个很少做梦的人。我前2天做了一个梦，起来把我自己吓哭了。怎么了？我真的梦见自己在火星情报局被淘汰了。让你美梦成真。不是。好，让我们做田园特工。来，观察间的4位，你们觉得故事精彩吗？精彩，帮你实现这个梦。不是，吓哭了是吓哭的。当时我醒了以后真的哭了，但是我回想，梦都是反的，对不对？所以就不会被淘汰，对不对？那说不好。梦辰，你自己本身做过一些什么样有意思的梦，或者是？最近就都在思考说我要做这个节目嘛，然后我昨天晚上就做了一个我觉得很甜美的梦，为什么呢？是因为我昨天在录节目的时候有说到井柏然老师，我昨天做梦就梦到了井柏然老师。在干嘛？我梦到井柏然老师疯狂的对我表白。然后我说你不要这样，我有海涛了，请你不要这样，不要。然后他非是不听，我就爱你。然后对他就是很爱我，哇！我醒来之后，天哪，就当是一场梦。醒来以后还是很感动，可以，还是很想被你保护，心里的惨痛。梦里面有的时候和一些人有一些暧昧的，很正常。醒来以后对他会产生一些好感。你对井柏然是哈？没有，井柏然不可能。你刚我拒绝了，我说你不要这样。现在很多年轻人有压力，晚上真的会做梦。然后现在很多年轻人手机里面都有一个解梦的 APP。没有，还有很多年轻人会录自己睡眠的那个记录。呼吸声啊，然后你打不打鼾，说不说梦话什么的。而且很多年轻人做完梦以后，他们会到手机上面去查这个梦到底代表什么。对。其实如果说真的你那个节目做成一个梦境分析的大脑科学的这样的一个，有可能会很有意思。我觉得可以。比你那个就是早上起来脸也没洗，牙也没刷，怼着要说那个的话，艺人有可能会有点拒绝。好，那个是个初稿，我马上回去更改，好吧？好，今天
我的这个节目呢，算是为我自己量身定做，但是我觉得我身边很多圈内的朋友也会非常感兴趣，也非常适合。这个节目的名字叫《键盘侠来见面》。哎，我要每一期有一个嘉宾，然后请到骂到最凶的那个键盘侠见面，嘉宾和他的键盘侠同处一屋。哦，我觉得今天男神可以来我来当键盘侠吗？我的键盘侠怎么样？哇，杨迪好像键盘侠啊！真的，他那副嘴脸，你看看，哎，沈丽这个嘴这脸个时候用嘴脸非常的恰当，你看看他那副嘴脸。啊，你好，我就是那个你在网上攻击，但是却一直没有见到过本人的张馨予。别张馨予了，张燕。张燕怎么了？张燕是我父母给我起的名字啊。行你难道没有胎迷吗，杨迪？哦，你怎么认出我了？你就叫我小键盘。小键盘，我问你，我结婚那天，你盘点了我历任了1、2、3、4这样几位男朋9友？个，我弄了个9宫格。1、2、3、4。里面的有4、5位我都不熟和不认识。哎，你要不要跟我介绍一下他们是谁啊？有4、5位不认识，代表着别的你认识。别的认识怎么样？难道我谈过恋爱我就没有资格结婚吗？哪个女孩不是先经历了几次不成功的恋爱经历，然后再遇到自己的真命天子，步入婚姻殿堂的？这有错吗？行吧，没错。看着我。在小偷，那个小偷。好，今天我们面对面坐在这里，刚才想说的一切都已经说了，对不对？你如果愿意收回曾经伤害过我的那些话，那么我们干一杯。但是如果你不愿意收回 ，OK， 没关系，我们也干一杯。至少今天你已经看到过你从来没有亲眼看到的我到底是什么样子的，而不是在网络上通过一些莫须有的一些新闻来了解我。当然，我也想看一看键盘面前的你到底是什么样的。搞得我们真的没看过，好想看。我现在通知他们，把帖子都删掉。演太多，演太多，演太多。来，这个节目怎么样？感受一下，局长。其实我觉得有时候化解矛盾的方式有很多种啊。